我们今天来修一下我汽车上的门锁。这个锁现在的状态是从外面打不开，就是这一条是，你看，我如果把它锁住，然后呢，现在的状态是我从里面拉，就里面的那一个把手是可以把它拉开的，但是从外面的话它是拉不开的，是没有任何反应的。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修一下这个锁，看一下它是什么问题。首先呢，我们把这个锁拆开，就是看到有卡扣的拆卡扣，看到有固定的地方拆固定的地方，我已经拆开了。然后这个就是锁里面的结构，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两个马达，然后当你在外面锁车的时候，这两个马达会转动，然后让这个锁来锁住，也就是你从外面是拉不开的，但是从里面还是可以打开的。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它是什么样，哪些地方坏掉了。然后我把这一条固定在门里面的这一条给拆下来了，这样的话我有更多的空间来修这一个东西。然后它的原理是，当你从里面拉锁的时候，这个锁会牵着这一个钩子，然后把它往上拉，这样的话就会触动里面的机构，然后让它里面来解锁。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我把往上拉的时候，然后现在锁就打开了，然后我再来看一遍。但是现在是从外面拉的时候，外面的门把手拉的时候，这个锁是没有任何反应的。这个就是现在的这个锁的状态。然后这个里面的这个锁的结构呢，其实很简单，就是当你拉动它的时候，它会触动一个机构，然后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清楚，就是里面有一个这一个小片子，这个比较暗，但是拆的时候大家应该能看得到。然后就是它会往前移，然后前移的时候正好就会抵住前面这个锁的里面这个锁前面一个小钩子，然后接下来就钩子往下，就正好触动了那一个门锁的机构，然后就会让它解锁掉。然后我现在把它的那个小的那一块放到它应该在的地方，现在一看，哎，可以解锁了。这个时候前面就已经可以解锁了。然后我们接下来就看问题在哪里。然后我现在把它给拆开。然后拆开后可以看到里面有个东西断掉了，那么这里看不清楚，我把它夹出来，就是这个东西断掉了。这个应该是固定在这个马达前端的东西。当你锁车的时候，马达收到信号，然后工作会把那一个锁止的那一块推开，这样的话从外面就解不了锁了。然后现在我把断掉的部分拿出来，你看就是这个断掉了，就这个齿轮的这块断掉了。这样的话，当你在锁车的时候，不管你是锁车还是不锁车的时候，那一个就是在这个上面白色的那块，永远是在远端，永远接触不到外面的那一个门把手的那一根拉线的锁止机构，所以这样的话它一直都好不了。我们现在把它给重新焊回去，然后把它拼好之后，我用这种免伤的塑料焊接机器把它给焊回去。只要让它稍微加热到一定的温度之后，前面的焊丝就可以轻易的融到塑料里面去，然后用金属拉住塑料的两端，这样的话它就会非常牢固，而且再也不用担心断的问题了。这样，等它加热之后，就可以让这条焊丝融进塑料里面去，然后稍微等它
稍微冷却了一点点就可以直接拔出来，然后一定要等个10几秒钟，等它塑料完全冷却掉了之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来做另一边了。然后我们现在把另一边也给焊上去，尽量让它平整，不要有缝隙。因为上面会有一点黄油，所以它会有一点着火，但是没关系，我们已经擦的比较干净了。稍微等一会儿，等它稍微冷却了之后，轻轻的、慢慢的把焊枪拔出来，这样的话就可以了。然后我们需要等个十几秒到1分钟的时间，让它完全冷却。然后现在已经冷却之后，你看它非常坚硬，我们把旁边的这些东西剪掉就行了。然后这种我们把它装回去之后呢，现在是锁着的。然后呢，我们从外面应该是不能解锁的，所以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推回去，把它推回去。推回去了之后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现在我们从外面是解不了锁的，看到没？就只有拉 ，OK， 这样就结束了。我们再把它装起来。装起来之前，第一件事是别忘了把这一个给放进去。这个可能有一点点开一个小口子，开个口子，这样的话我就可以从外面把它给弄上去了。当然还是那一句话，你如果自己修这个东西，而不是买一套新的的话，自然是会跟那种有点区别的。或者，哇，放进去的时候我能看到这根线，然后我就可以把它塞到里面去。OK， 那这边应该是断掉了，无所谓。因为这个地方非常的难弄，空间太小了，所以我把它直接开一个口子。我们不用管了，主要是这里面这一根，把它放回去的时候，你要把它插到这个里面去，所以我们是需要一块可以看到的。那我现在已经把它基本上扣好。同样的，还是那一句话，你自己修这个东西的话，想想为什么好。现在就基本上装好了，我们要干的就是把它往下扯，然后把它把这一块挑起来一点点，然后用这个，然后这样就行了。放好，把它给固定好，将这些地方稍微弯过来一点点。还是那一句话，你自己修的话，总会有一些小问题的。然后这样的话就 OK 了。然后就是这一块了。
这样我们就修好了它，然后再把它装回去。现在就来看看效果吧。来看边，I can have it。这是锁热状态，拉不开，然后看解锁，拉开了 ，OK，大功告成。